炎夏日，邮差穿着制服穿梭在花莲街道，准备要去送信。只是原本他好端端，没多久就被人发现倒地不起。邮差整个人倒卧在地，民众在一旁呼喊，邮差也都没有反应。事发就在花莲县新城乡，26号中午12点多，一名54岁陈姓邮差骑机车送信到一半，不明原因突然倒地，机车上的邮件也都散落。一旁的工地人员见状，赶紧上前帮忙。我们出去，他就摔倒了。 有在呼吸啊，没有意识啊，叫他没有回应。这不可能是中暑还是怎样啊？当时花莲气温高达33到35度，体感温度更达到38度。工人猜测可能是因为天气太炎热，邮差长时间送信导致中暑。救护人员到达时，发现伤者脸部有擦挫伤，紧急送往医院救治，进入到加护病房观察。至于邮差怎么会突然倒地，还要等检验报告出来才能判定。东森新闻地方中心在花莲报道。